布莱德利又从活塞交易到快艇，仍吸引不少强权球队询问。美联社体育中心综合报道。 A. 布莱德利 Avery Bradley 被活塞交易到快艇，日前才有雷霆表达兴趣。今轮到卫冕军勇士被爆交易传闻，欲网罗防守大锁布莱德利作为板凳后援。ESPN 报道，由于板凳群以古达拉 and Iguodala、 麦考 Patrick MC Corn、 杨恩 Nick Young 状况起伏不定，勇士想加强板凳深度，但询问了布莱德利没有得到结果。消息来源补充，这并不奇怪，除了最低薪的球员，勇士仅剩2020年选秀一二轮签，几乎无优势可言，显然的不太会透过交易替换板凳球员。另外，勇士替补群三分球命中率全联盟垫底，未能补上这个大洞，勇士也有一盘来老鹰贝利纳里 Marco Bellinoli。 本季贝利纳里外线命中率达 37%， 不过最大的问题仍是勇士能否腾出心思空间争取更多球员。贝利纳里，美联社。